第一盘的比赛啊，马上就要开始。朱雨玲率先拿下了第一分。还不错，朱雨玲保住了自己的两个发球局。哎，第一个发球轮。其实从前四个球来看，双方对对手的这个发球都有点相互吃一些，都接的不是特别好。开局嘛，都在那个互相的试探对方的球路。那么平野美宇这两个球是发挥的还不错啊，是连续两个啊拿下了这个朱雨玲的这个发球局，现在比分4-2，平野美宇领先。好球！现在第一局的比赛打到了这个盘中的这个阶段，那么通过球员的状态来看，双方球员也是在逐渐进入状态。对，我觉得朱雨玲要再积极一些，她稍微有些慢热。这个平野美宇，据我了解，她的打法类型是反手失的比较快，比较危险。在前面护卫护的比较好，很少去退台。在这个速度优势上，可能要比朱雨玲要快一些。对，朱雨玲从前两个第一轮发球开始，我就注意到她一直在盯着平野美宇的美宇的那个正手位去打突破。平野美宇第一局发挥的还不错啊，现在是7-4领先朱雨玲。其实感觉朱雨玲还是在试探，没有找到一个对接那个点啊，感觉有点发挥的不是。我觉得还是没有适应，因为这个平野美宇发球他出台比较多。抓比较多，就像我们这个中国的选手打球比较严密，抠的比较细，然后不出台就是不出台，他发球有的时候长，有的时候半出台，没注意吧，我觉得。现在平野美宇9-5领先，而且还有自己的发球轮，优势非常大。速度很快。对。朱雨玲凭借发球直接得了一分，7-10，还落后3分。其实，在这个面对像这种进台不退台比较快的这种球员，一般
怎么去克服呢？用节奏来打乱它，嗯，啊，不能一劲儿的快或一劲儿的慢，嗯，啊，快慢要结合。朱雨玲的反手和他来比的话，旋转比他强，但速度不一定比他快，嗯，但是调节能力可能要比他要好一些的。第一局打到这个时候，我觉得这个彭雨玲拼的比较凶。现在是平野美宇9-10领先一分啊，现在被而且还有自己的发球轮，但是主教练看来这一局啊也是志在必得啊，是提前叫了一个暂停，想拿下这一局。对，同时也是看朱雨玲这边状态起来了啊，一个暂停下来以后，可能让对朱雨玲的节奏稍微变化一下。对，其实朱雨玲追的这四个球可以看出来自己做了一些调整啊，无论是在接发球还是在这个回球的这个线路上和这个速度球速上啊，都减弱了，而且加强了旋转啊，可能让这个平野美宇有一些不适应啊，也是接连丢了四分。我觉得这几个球还是赢在比较主动，对，发球啊想抢攻，应该上一轮接发球啊直接的反手去发力，我觉得还是要坚持这么打。好的，暂停回来以后，那现在是平野美宇10-9领先一分，而且还有自己的一个发球。看看经过暂停以后，这个平野美宇的这个战术怎么打啊？而朱雨玲这个布置的战术怎么去防？这样的话，平野美宇啊，在第一盘第一局的比赛当中啊，为球队率先拿下了第一分，现在是1-0，暂时领先，朱雨玲。那么通过第一局的比赛啊，林指导啊，请你做一下这个简单的一个技术层面的一个分析。第一局还是互相试探的，然后这个平野美宇打的稍微的比较积极一些，朱雨玲太饱。下一个无谓失误比较多，第二局看看能不能去赶快调整战术啊和节奏上的变化。对，其实朱雨玲在最后几个球啊，在这个9-6啊，9-6的这个时候啊，追上来那几分就是通过一些变化把球队追上来了。好在这个鄂尔多斯这边主教练也是非常有经验啊，夸击一个暂停啊，也是打乱了朱雨玲那个节奏啊。第二也是给这个平野美宇的这个年轻的球员也是布置了一个战术啊，确实非常有效啊。这个赛程也是助这个平野美宇啊拿下了第一局的这个比赛的胜利。现在第二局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平野美宇先发球。发球还是比较有威胁的，勾手发球，在女孩当中发勾手发球现在也比较先进的一项技术。像朱雨玲今天的战术就是从对方的这个正手突破，对，正手中路，正手中路，因为这个是平野美宇的这个一个弱项吗？相对来说，和反手相对来说属于弱项，因为他这个外国。除了中国以外，外国人都是打这个蝴蝶或者是外国的炮标，他不是狂飙，他旋转上没那么强，因为正手，盯着正打，他这个正手的还原啊或衔接啊比较慢，没有反手的速度快，这里打个反手就是。现在比分是朱雨玲3-1领先。
发球长的比例很高。对，咱们刚才说到这个胶皮啊，决定了这个球员的这个特点嘛。啊，刚才说了两个胶皮啊，那么像这种胶皮的硬软，打出去的球会带出怎样的一个变化呢？胶皮越硬，嗯，把它拉出去的旋转越强。现在厚度应该是就世界乒联有规定啊，不管是国外的套胶和这个中国的套胶，厚度都是一样的。你要超厚的话，不允许这个打比赛了。这球就试得短一点，让他接不到力。第二局比赛，并且能看出朱雨玲的这个调整也是非常大的啊。对，目前是6-1，五分的优势领先。发球相对来说也有一个变化，嗯，啊，他以前发勾手，他现在发转不转为主，而且有些出台，让他第一板没有很高的质量拧过来，而且他这一局站位，偏中，偏后啊，他可以不能让这个平野接到力，嗯。同时偏厚一点，也要给自己调整一些时间啊。对，毕竟平野这个不退台，这个他这个确实太很强势啊。对，还是和第一局讲的那样，还是要以节奏为主。再挑战进攻。好球！这会儿朱雨玲拿到了第二局的局点，2-10。好球！其实第二局的比分，可以反映出这个朱雨玲这个状态啊，相比第一局来说要好很多啊，而且这个打法也是更加丰富了。其实，这场球的最大的看点就是一个如何用节奏啊来打这个像这种不退台这种打法的这个应对这个快节奏的打法，嗯，主要就是战术上的变化和节奏上的变化，嗯，啊，赢了这一局，而且比分还很悬殊。其实我们通过电视直播画面可以看到啊，平野美宇手里每次暂停啊或者是休息啊，都会拿一个小的一个本子啊，这个本子当时听那个他们这个队员说，顶上有一些套路啊，有一些套路，就是说有几种预案啊，这个球赢的时候怎么打，输的时候怎么打啊，你发下旋的时候应该怎么去结合，根据不同的预案呢来进行这个调整。毕竟他这个暂停的时间少啊，你和教练之间的沟通呢时间短，可能通过这种东西更加清晰一些。可能是这个在国际上也属于主要的竞争对手，嗯，啊，赛前准备他把一些朱雨玲的优缺点都写在本子上，对对，嗯，啊，打球的时候容易这个头脑发热，不可能记得那么清楚，是，所以说看看回忆一下。第三局比赛上来，平野美宇拿下了第一分。啊，看看本子确实管用啊。其实说到这个每次比赛这个赛前分析啊，就是比如说谁和我们和谁打，有可能和谁打，像这种球员的特点，我们是不是也是现在进行一种数据化的一种管理呢？现在目前来讲在联赛当中，嗯，这个数据化的还没有那么的细致，细致没有那么多，都靠这个主教练和队员自己去商量研究。嗯，那在国家队的层面会有一些科研人员帮他们去分析。嗯，哎，很漂亮啊，很漂亮。虽然平野美宇这个球
打丢了啊，但是这个打得非常漂亮，而且这个朱雨玲这个防守也是很稳健的，有点像隔远赛了啊，中间几板。看这轮发球，能不能拿下一分？现在比分是2-2。这一局反手得了3分。朱雨玲，现在平野美宇发球，这两个球如果发好的话，首先占据了一定的比分上的优势，会非常明显。对，正台连续的摆转，来拉一个转球，对，发球。比较喜欢发这种长球，对，容易带入他的节奏啊，这样。因为他的打法特点是相持能力强，他不想去前三板去赢对方，主要是想相持中靠速度。3-6，朱雨玲落后。朱雨玲，好。其实平野美宇像这种类型的球员，如果要是比赛当中这个命中率上来以后，这个球也是了不得。对，朱雨玲要是想赢他，还是要打这个发球中柱，因为平野美宇他发球基本上是出台和长球比较多一些，看有什么更好的办法去解决。通过第三局来看朱雨玲明显的是从对方的反手这边来盯住了。不像第一局里边完全的是以这个正手为主得去突破，他还是线路上有所变化，中路反手然后长的短的节奏上变化。球这个球漂亮，拉一个短球，慢慢的朱雨玲把比分追了上来，现在双方是7-7。这样平野美宇是暂时拿下了第三局的这个局点不好意思平野美宇现在9-7领先。
朱雨玲加强了正手的使用率。嗯。其实，在纯相持的时候啊，这种以快对快的这个过程当中啊，朱雨玲确实没有占太多的便宜啊。现在平野美宇拿下了第三局的局点。这样双方打平了，嗯，就是吃一个中路短的。其实这个时候更关键的考验球员的这种心理的心理的变化了，怎么样把这个每一个球算好打好，脑子里边一定要在简单的那几秒当中啊，一定要过一下。好球！这个球，朱雨玲是吃杀球了啊。没想到在关键球上，平野美宇发了个不转啊，胆子也不小。这样第一盘三局过后，平野美宇是2-1，暂时领先朱雨玲。日本的选手啊，基本功都比较扎实。嗯。相对来说。大部分队员吧，都是速度实力型。要想突破，还是主动进攻，大胆一点。我觉得朱雨玲这几局打的还是有点饱。看看接长球，下一局能不能加强点质量。对。而且战术上，我觉得还是应该往他中路正手的去突破。其实可以看出，朱雨玲也是，有一些这个困惑啊，也是在跟不光是在跟于指导了啊，跟大家也队员们也是在一块儿交流沟通啊，如何来这个调整啊自己的技战术。第四局一上来啊，平野美宇发球失误送了一分。好，发球。线路打得比较活。还是从正手突破了，哎。那明显也加强了旋转啊，最后一拍出手，手腕上明显有一个动作。
看这个发球接的线路上就有变化。嗯，啊，前几局都是低板啊，以先上台为主，不过全到反手了，全是中路。发球，战术奏效了啊！刚才的这个间歇期间。现在朱雨玲是5-2啊，暂时领先3分。哦，行，这个球还是盯住了啊，盯住了对方的这个中路的位置，我防的也不错。吃发球了，平野发的球全部是上下球，朱雨玲呢总是想控制住，然后自己上去。嗯。现在朱雨玲是4-6，暂时领先2分。这两个发球如果拿下的话，还是一个不错的。这个球打中了以后啊，朱雨玲也是非常的兴奋。就是今天在这第一盘当中啊，像这种以快以快对快的这种赢球的方式，朱雨玲确实吃了不少亏。那么刚才这个球拿下以后啊，对于整个这个这一盘当中啊，目前进展到这个程度啊，这个分数也是一个比较有利的一个结果。朱雨玲也是拿下了自己的两个发球局，现在是8-4领先。好球。基本上平野美宇发球发出台以后就是明着给你打，反手得分不少。嗯，啊，现在是山东鲁能队主教练于国鹏叫了技术暂停。这几个球平野追回来主要是加强了质量，反手往后退一退，抽开手去发力，再个正手盯住正手位接发球，朱雨玲总是想从他正手突破，他呢也意识到了。其实别看今年才16岁啊，但是阅读这个比赛的能力还是不错的啊，包括应变能力、调整能力，毕竟打过世界冠军啊，他在自信心方面也不会怕这个朱雨玲。对，别看他小。其实，说到这个日本的乒乓球啊，确实这几年也是我们的主要的这个竞争对手。日本这几年的乒乓球上升的比较快，我们这个中国乒协，也以前出了一个叫养狼计划。养狼计划，对，
这个球感觉朱雨玲有些犹豫哈、啊。这个球稍微有点长，他有些着急，想上去，摆个短，自己争取抢先上手。今夜梅雨落后一分，8-9。可能朱雨玲凭借暂停回来以后啊，这个技战术这方面有了明显的变化，目前是10-8啊，暂时领先，拿下拿到了这个第四局的局点。朱雨玲这几个球主要是把节奏放慢了。不要跟他硬碰硬那么快。其实平野美宇这个打法其实还是挺怕转的啊，怕旋转的。对。想偷袭一个。这个手上很有数啊，基本上一发。长球啊，还是发击球，基本上是快的球，我是游刃有余的给你化解掉。今天平野发挥的不错，还不错啊，没有什么无谓失误。关键的第四局啊，朱雨玲不错啊，拿下来了，2-2，挺激烈的。马上进入到第五局，第五局7分球。就1半1半，看谁开局啊，扣的比较细，哎。其实不仅是球员之间斗智斗勇啊，教练员之间也是斗智斗勇啊。因为教练员在下面看得比较清楚，运动员啊在上面打得着急的时候，有些战术运用的就不是很合理，所以说要靠教练员去提醒他，去和他讲。第五局比赛开局去看一看。发接球，互相的处理的怎么样？这个是最重要的。第一盘第五局决胜局的比赛即将开始，朱雨玲率先发球。啊，这个球侧朱雨玲侧身侧得非常坚决啊，还是要积极的主动进攻。连拿2分。死盯中路球的。反手还是相当有危险，而且稳定性也非常高。这几局基本没有什么无谓失误。双方各保自己的发球轮。比赛看的手心都出汗了。
明宇也自己笑了啊，这个。他这个属于判断失误，对，他以为是反手，没想到去正手用反手去接。嗯，关键这两个球，现在4-2的比分啊，即便是新野龙五发球啊，只要朱雨玲能够把握住一分啊，看能不能对搏一分。刚才那个球朱雨玲打得比较聪明，我不发力了，我借他的力量。对，给回过去的时候虚的啊，平野就很难受。好，这样球。朱雨玲关键失误还是稳啊，那不愧是目前是现在这个联赛当中胜率最高的球员。嗯。平野美宇扳回一分。擦边，擦边，嗯，啊，这样，朱雨玲也是示意这个球是擦边了。运气球，看朱雨玲还是不要受这个球的影响，毕竟现在还领先一分啊，把握住这两个发球。5-5平。这个拧的比较长，比较转，朱雨玲，动作稍微有些大，打到了板边。平野美宇关键时刻啊，这个心理素质还是很过硬的，技术动作的发挥也非常的稳定，不变形。看这个球能不能？还是回来有虚的借力，不能硬碰硬，快慢结合。对，你看这时候一带正手位一带，你球过去以后，一是那种简历的球，那个平野美宇也难受。对，哎，啊，连续两个这种球，哎，对。好了，这样的话，山东鲁能是在第一盘比赛当中是通过决胜局，朱雨玲3-2战胜了平野美宇。可以说这场比赛，对于朱雨玲来说，打得比较这个艰难啊。这个平野美宇毕竟也是这个虽然年轻，但也是这个世锦赛冠军，有自己的独到的特点和打法。刚才这场比赛也是相信观众朋友们也是大饱眼福吧，因为毕竟像平野美宇这种打法很少见了，他这种打法大概应该是在过去那种小球时代啊，很多啊，不对台。